快点！现在开始，反正刚才就唱的那么烂，难听。对对对对。哎。好，五秒钟啊，五秒钟，我发你啊，不要急，不要急，不要急，耶，不要急，发你了，五秒钟，五秒钟啊，好，三、四、五、六，走走走走，为什么又是这首歌？好跳，妈个蛋，过来！开头你跟我说一下，说开始我没感觉这首歌，因为我不太听的。好，马上开始了。嗯。走啊！还过的家，我已不再拥有。许多比赛。有还价的理由。好，这一次比赛的点军等不到我来带走，错过的胜利是否回首？还过的家没有任何留守，许多比赛有还价的理由，这一次比赛的点军等不到我来带走，用过的套路再也不能用。用过的套你妈。还价的理由，一切的还价的理由，还价的理由。你妈，你不要伴奏好吗？一千个还价的理由，一千个还价的理由，最后在别人的胜利我背影。我好像唱快了，你少唱两个字啊。这样子啊，我错了。那就哪段开始，你帮我接一下好不好？噔噔，马上开始了。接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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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第一句。还过的家，啊，没有任何留守。许多比赛会还有还价的理由，有一支比赛的点军等不到我来带走，用过的套路。再也不能用，一千个还价的理由，一千个还价的理由，最后江南成王在故事里慢慢成就，一千个还价的理由，一千个还价的理由，对着镜头，最后在别人的胜利我被遗忘。还有一段，还有一段，还有一段。你们还有哪段吗？还有呀，最后还有一个一千个换家的理由。走心走心，江南穷王在故事里被遗忘。走点心。还价的理由，一千个还价的理由，还价的理由，难从王在故事里慢慢成就，一千个还价的理由，一千个还价的理由，还价的理由，在别人的胜利里我背。哎，怎么还没开始啊？对的呀，没错呀。遗忘，好，好了，来干你妈的，老子干死你！唱的真是好，我操！
哎呀，你妈个蛋！哎呀，怎么还来了一遍呀？